今天我们要讲一个营养成分，其实这个成分在医疗上已经应用几十年了，但在很长一段时间里，它只活在成分表里，很少能听到人们谈论它。但这几年，这家伙一下子就出圈了，功能医学医生推荐它，健康博主推荐它，甚至连健身博主都推荐它。那它是什么呢？它就是我们今天要说的主角 NAC， 也叫 N 乙酰半胱氨酸。接下来我们会一起了解它究竟是什么，适合谁，同其他的营养素搭配有哪些不同的功效。欢迎来到生活家课代表，一个专门研究通过营养素来改善健康状况的频道。我是课代表 Tim， 一名 CNPA 加拿大健康产品认证顾问。我们还有一个官方网站，网址是 lifeplus.canada.com。频道里提到的商品呢，基本都可以在官方网站上买到。NAC 全称是 N 乙酰半胱氨酸，是一种半胱氨酸的衍生物。而半胱氨酸呢，是一种含硫的氨基酸，是合成谷胱甘肽最关键的原料之一。谷胱甘肽我们前面很多次都提到过，它是我们肝脏里最重要的抗氧化剂，就像身体里的清洁工负责清除自由基，让肝脏的解毒功能正常运作。不过我们身体直接补充谷胱甘肽并不容易，因为它在消化道当中容易被分解掉，于是就出现了两种补充方案，一个呢是采用还原型的谷胱甘肽，不过它的价格通常都很贵，另外一个就是医学界更常用的方案，使用 NAC 这种更稳定、更容易吸收的方法来间接提升我们身体里谷胱甘肽的水平。那 NAC 的功效从基础研究到临床实践已经被广泛证实，其中最重要的是解毒护肝。那在全球各大急诊室当中都会备有 NAC， 它是泰诺，也就是普罗喜痛过量使用中毒后使用的标准药物。所以如果你长期服用药物，饮酒较多，或者日常经常接触有毒的化学物质，非常推荐日常补充一些 NAC， 可以支持肝脏的解毒功能，减轻肝脏的负担。第二个， NAC 可以保护肺部。医学上， NAC 常被当作粘液溶解剂，帮助分解肺部的粘液并减少氧化损伤。慢性阻塞性肺部疾病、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等患者往往伴有过氧化应激增加和谷胱甘肽过度消耗，补充 NAC 可以显著改善这些患者的症状和生活质量。也正是因为上面这两个原因， NAC 也被广泛用于肺部养护以及肝脏养护的产品配方当中，像这一种也像这种。但除了上面这两个原因，免疫功能低下的人群，尤其是经常感冒或者正在进行抗癌治疗的人群，同样也可以从 NAC 当中获益。那2008年的一项研究显示，在比较绝经后女性和年轻女性免疫功能时候，发现补充 NAC 四个月后，年长女性的免疫反应更接近年轻女性，这表明呢 NAC 对于免疫系统衰退的中老年人群具有重要的价值。那除了免疫功能低下的人群，高强度运动会产生大量的自由基，导致氧化应激增加，所以经常进行高强度训练的运动员也推荐补充一些 NAC 来减少高强度运动时对谷胱甘肽的消耗。另外 NAC 有助于代谢改善和激素平衡，所以有胰岛素抵抗、肥胖、PCOS 的人群也可以注意补充 NAC。 还有一个，在多项临床研究当中， NAC 还显示出对抑郁症、双向情感障碍、强迫症的患者的辅助改善作用，所以精神压力大、情绪低落的人，尤其是有焦虑、抑郁、强迫倾向的人，也可以考虑补充 NAC。 那很多人可能会关心如何通过食物来补充 NAC， 需要强调的是，虽然 NAC 是天然氨基酸半胱氨酸的衍生物，但 NAC 本身呢并不存在于食物当中，所以我们可以注意补充富含半胱氨酸的食物，也就是蛋白质，比如鸡肉、鱼、鸡蛋等等，进而在体内合成谷胱甘肽，或者用于其他的代谢通路。不过如果需要高剂量靶向型的抗氧化或者解毒支持，其实还是建议考虑 NAC 的补充剂。目前市场上的 NAC 主要有两种来源，传统的方法呢主要是从动物毛发，比如猪的毛或者羽毛当中提取半胱氨酸，然后进行乙酰化的处理，最后得到补充剂里使用的 NAC。 这几年啊，越来越多的厂商开始生产素食来源的 NAC。这种方法呢，一般用玉米、甘蔗等植物作为原料，用微生物发酵工艺获得半胱氨酸，之后再合成 NAC。 像这种方法生产的 NAC 通常具有更高的纯度，而且因为微生物发酵过程相对简单，所以副产物比较少，这对敏感人群来说是一个重要的优势。不过这种方法处理的 NAC 价格一般会更贵，所以多用于高品质的产品。当然从结构和功能上来说，素食 NAC 与非素食来源并无本质的区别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和倾向来选择。
接下来我们再花一些时间说一些具体的产品，因为这几年市场上越来越多的产品将 NAC 与其他的营养素进行组合，很多人也会关心这些产品都适用什么样的人群呢？这里不妨先说一下 NAC 很厉害的一点了。 NAC 就像一个工厂里的万能工人，既能在车间里修机器，也就是清除自由基，又能在仓库里搬运材料去合成谷胱肽，最后还能支援前线直接参与解毒和免疫，所以在不同的场景下 NAC 都能发挥重要的作用。咱们先说说 NAC 的单方产品，一般适用的目的非常明确，比如排痰困难或者日常想用于保健的人群。另外本身已经在服用比较多的营养补剂，也可以选用这种单方的 NAC 产品，以方便你调整剂量。再说近一段时间市面上很流行的一个组合，就是 NAC 加上甘氨酸。这个产品主要目的就是抗氧化还有抗老化，也就是我们常提到的抗衰老，另外还可以支持细胞修复。原因呢是 NAC 和甘氨酸的组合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更好的合成谷胱甘肽。那合成谷胱甘肽需要三个氨基酸，分别是半胱氨酸、谷氨酸和甘氨酸。那如果把合成谷胱甘肽形容成做三明治，那 NAC 呢是火腿，甘氨酸就是面包，两者缺一不可。那研究表明这种搭配比单独使用 NAC 提升谷胱甘肽的效果更好，所以更适合抗衰老的人群。那另一种配方呢是在 NAC 和甘氨酸的基础上进一步添加了硒，而硒呢是谷胱甘肽过氧化酶的必要成分，这种酶负责将有害的过氧化物转化为无害的水和氧气，就像为我们身体里的抗氧化系统配备了一个高效的清道夫，所以这个配方非常适合甲状腺功能异常、免疫力低下的人群。另外，长期生活在环境污染较重地区的人群也适合选择这个配方。再有一个配方采用了 NAC 和硫辛酸的组合，这是一个经典的线粒体功能支持的方案，适合有慢性疲劳、代谢慢、老化等相关症状或者神经系统有问题的人群。尤其一些研究表明，糖尿病人由于长期高血糖，也就是葡萄糖代谢异常，导致毒性产物聚集，时间长了呢，会引起周围神经系统的损伤，通常会从四肢的末端，比如脚趾和手指开始逐渐向上发展，而 NAC 呢会帮助清除这些毒素，而硫辛酸的组合会改善高血糖导致的自由基损伤，从而减缓神经的退化。当然最常见的就是 NAC 和谷胱甘肽的组合，这个组合是快速提升体内抗氧化水平的首选，所以无论是肝脏养护和肺部的支持，都可以选用这两种组合在一起的产品。那我们快速总结一下，选择 NAC 复合配方时可以这么来考虑，如果你是主要考虑呼吸系统，那么使用单纯的 NAC 就可以了。那如果是肝脏问题和综合抗氧化，可以选择 NAC 还有谷胱甘肽的组合。那如果你经常进行高强度的运动，或者你重点关心抗衰老，那么 NAC 和甘氨酸的组合是你的首选。那如果你担心神经系统的损伤，或者有糖尿病的风险，那么可以考虑 NAC 和硫辛酸的组合。那如果你有甲状腺免疫等问题，包括你长期接触污染源，那可以考虑 NAC、甘氨酸还有硒的组合。整体来说 NAC 是比较安全的，但孕妇和哺乳期应该避免使用，因为目前的临床数据有限。另外有胃溃疡病史的人群应谨慎使用，因为 NAC 呢本身具有一定的酸性，有可能刺激到胃黏膜，加重胃部的不适。最后就是正在服用硝酸甘油等药物的患者需要咨询你的医生，因为 NAC 可能增强血管扩张的效应，所以需要稍稍注意一下。好了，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了。我们这个频道呢，专门研究通过营养素来改善健康状况，欢迎关注、点赞，了解更多营养师推荐的加拿大健康产品。如果你希望购买视频里提到的这些产品，可以访问我们的官方网站 lifeplus.canada.com， 或者在视频的 description 里找到产品对应的链接。想提醒您的是，我们网站上大多数商品都可以邮寄到加拿大、美国以及中港台等国家和地区。当然，如果你刚好在加拿大的温哥华，也可以来我们位于列治文的线下门店来找我们聊聊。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